的情况下弯着腰，然后有一个小伙150多斤，他就是来一个助跑，然后腾空，就我在背着他，等于咣一就蹲我腰上了。然后当时我就觉得这腰就特难受。然后这么多年呢，就是有的时候就是寸劲儿，有时候万人注目，用腰的劲儿就疼；有时候比如说够这个地下的东西什么就疼一下。然后这回呢是这个，就是说是呛到了，就一直咳嗽，咳嗽之后这腰就开始疼了。然后这次疼比往年的疼就感觉都要严重。照片了吗？没照。你站起来，我查一下。好多了，阿姨。腰疼好多了。腿倒还好。还会有一点。啊，对，好像也有点弯。因为我平常坐的时候也老喜欢那个歪着坐那个。体姿是一方面，和受伤也有关系。给他照个片子，别让裤子，腿不疼是吧？腿倒不疼。别让裤子，咱照个片子查一下啊。一会儿呢，2层那颜色也不在一个线上，看见没有？虽然这个给你照的时候是稍微冒出一点啊，但是你看这么着下来之后，它这样看见没有？看见没？是这个点，它是2个点是顶点是吧？是不是偏歪的？所以它这盆座是偏歪的，证明是什么呀？一个腿长一腿短。待会儿都给你调一调啊。哦，对，有时候还是那鞋穿时间长了，左腿那鞋就会磨一点。没你说一腿长一腿短。是。给他开治疗的时候，腰围不平坦。对。眼珠疼，那硬冒出来是这样。面向我这边。啊。侧躺，面向我。对。侧好了。往前来点。放往前来点，放。